你就放心吧，啊，那房子肯定会给你买好的，你就不用操心了啊。你放心，绝对啊，大平方啊，42平的啊。行，得嘞啊。上哪弄钱去啊？这找我妈去。啊。儿子，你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干什么呢？你烧锅呢，弄点柴火。哎呀，别收拾了。怎么了？我跟你说个事儿，是我不是谈了个女朋友嘛，这马上就快谈婚论嫁了。她那边要求我在城里边买套房子，我答应了。儿子呀，你谈个女朋友是好事儿，可是你给她买房子，你有钱吗？没钱啊，所以啊，来找你呢，你给我拿点钱。你找我，我哪有钱呀，儿子？那买房子又不是仨核桃俩枣的就能买的，我没钱。没钱啊！我是刚才回来路上，我也想了，我也知道你这辈子没什么积蓄，实在不行，把这老房子给卖了得了，正好啊，连着地皮一块卖。儿子呀，这房子你不能卖呀，这可是祖宅呀，你要是卖了，这妈住哪呀？祖宅怎么了？他又怎么了？都怪你！我告诉你，之前啊，留点钱。全给我爸那老东西啊，都看病花完了，到最后啊，病还没治好，人呀还是死了。你说你那个时候，你都不知道给我留点钱，现在知道难了，知道没钱的滋味了，人财两空了，现在好受了。儿子呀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那可是你爸呀，那他生病了，他那么痛苦，这妈不能看着他受罪吧？那我也没想到，这钱花完了，他的病也没看好啊。那什么那啊，行了啊，反正我不管，我结婚啊必须买大房子住新房，这老房子必须要卖。你啊，赶紧啊收拾收拾东西，把屋里边啊打扫干净利落。我明天啊带人好过来看。人家一看这院子里边啊家里边啊收拾的干干净净、利利索索的，人家给的价钱高。行，那都怪妈没本事，没本事给你买房子。那好吧，反正我一个老头子住哪都是行这。了，回去赶紧收拾啊！明天中午带人回来啊！我走好，了啊！我去收拾。这天怎么突然变冷了？哎，外面怎么有个人呢？这谁啊，在这里睡着了，多冷啊！哎，醒醒醒醒，别在这里睡了，天太冷了。这谁呀？哎，妈，这那么冷的天，你坐这里怎么睡着了？你怎么不回家睡呢？闺女，你回来了，妈没家了，妈就凑合着。这睡睡那睡睡的，妈，你说这什么话呀？怎么没家了呢？咱家不在那吗？他也跑不掉。来，赶快起来，这地下多凉啊！闺女啊，你不知道，这你弟弟不是找个媳妇儿吗？他们要求他在城里买房子，是你弟弟回家给我要钱了，我也没有。你弟弟就把我的房子给我卖了，现在。我没地方住了。什么？我弟弟竟然把房子给卖了？妈，走，回家，走吗？太过分了！美女，你看我家这院子啊，这都新着呢。再说了，这块地皮大得很，你怎么就给18万啊？之前都有人出35万，我都没卖。大兄弟，我承认你家的院子确实大。你看看这都破烂成什么样了？你看那屋顶，这碗你全部扒掉再重新盖，你这在浪费多少钱吗？我给你18万已经够多了，那35万呢？你去找他去。哎呀，姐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这不是找到你了吗？我就想着你这价钱能给他差不多，我就给你得了，是不是？你这差的也太多了，你之前也问过我，也不是这个价啊。你啊，再加点啊。那谁知道你家的房子能破成这样啊？我还要盖。
还要装修，我这得浪费多少钱？就18万，多一分都没有。哎呀，大姐啊，18万，连我在城里边交个首付都不够。你看现在这房子虽然不值钱，但是这地皮值钱了，是不是？姐，你稍微再加点，我不要求多，你就给我加20000，咱凑个整，是不是？吉利啊！地皮值钱，你也不看看，你这是农村，也就我呀，图个清净。要是别人呀，18万都给不了啊！行了行了，就18万，你呀，就爱卖不卖。姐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这房子卖什么房子呀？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怎么回来了？大鹏，我没想到你爸妈从这院子里赶出去，怎么着？这房子都卖上了。那么冷的天，妈自己一个人在那地上坐着，你这多冷吗？你少在这给我打马虎眼啊！大兄弟，你不是说你这房子10几年都没人住了吗？感情你把你妈赶出去啊，把房子卖给我，你说你这人怎么这么不道德呢？别，你别听他瞎胡说啊！你看我这墙上都喷着无人居住房呢。行了，你可真是良苦用心啊，自己喷上无人居住房。你说你这人有意思吗？她可是咱亲妈呀，你怎么这样子对她？这闺女啊，别说她了，是我自愿走的。妈，你老惯着她，她多大了呀？对，就是咱妈自愿走的，听明白了吧？啊，你在这儿你给我说什么说啊？来，大姐，咱俩继续谈啊，20啊。哎，我想好了，大兄弟，像你这样不孝顺的人啊，你的心啊也不会善良到哪里去。你这房子啊，别说20，你现在给我10万，我都不买了。你这人呀，真是太差劲了！好好的孝顺父母吧。哎，这别晦气。你说这，大鹏，你还说我呢？都赖你，你给我搅和，搅和黄了，你知道不知道？你自己知道你在干什么吗？我干什么？你小的时候，咱妈多疼你啊，好吃的好喝的都让着你。你说现在可好了啊？咱爸去世的早，这花钱花的也不少，咱妈一个人承担的负担多重啊！你现在把妈住的地方都给卖了。这以后妈该怎么过？这什么这啊？你也想想，你自己想结婚买婚房，你可以自己挣钱，你有手有脚，干嘛要卖老房子呀？姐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尊敬你，我叫你一声姐。咱妈虽然生了我，她养了我，但是我这该结婚买房子了，她必须给我出钱，她没钱就得把这老房子给我卖了。你怎么那么没良心啊？你说现在你的性格一点都没有变，还是那样子无理取闹。你说你小时候跟别人打架斗殴，都是咱爸给你去擦屁股。你说一次一次赔人家多少钱啊？咱爸整天没日没夜的干活，直到累病。现在咱爸去世了，能不能对咱妈好一点啊？你能不能对咱妈好一点？他活该。是他活该，当初啊就不应该生你这个逆子，就算你把房子卖了，哎，哪个姑娘愿意嫁给你啊？谁敢嫁给你呀？你这么没良心，自己的父母都不养都不要，谁还敢？你告诉我，这什么这？将来你结了婚也会生子，咱妈的今天啊，就是你以后的明天。是，大姐，妈，对不起啊，我一时糊涂，我做错了事，妈，你原谅我吧。你放心，我这结婚啊，买房子的钱，我自己啊。会想办法，妈，我不让家里边给我出一分钱，这包括彩礼、买房子、带酒席的钱，我一分不让家里边出，我要靠我自己的双手，我挣了这些钱之后，我才能结婚。行了，你说的话谁还相信啊？你不是不愿意养妈吗？我这次啊，爸妈带走，我来养活她，我给她养老送终，再也不依靠你。妈，咱们走，你也想想自己做的事吧，走吧。妈，你错了，对不起，妈。哎，儿子，这是干嘛呀？你快起来！你原谅我，我就起来；你不原谅我，我不起来。我原谅你，我原谅你，儿子，你只要改了。这妈呀，不图吃你多少，穿你多少，就图我老了能有个安身的地方啊，儿子。妈，你放心，以后啊，我给你养老，我给你送终，妈。我先不结婚了，我先出去、努力挣钱，先打工啊，先挣几年钱，把咱家的日子过好了，我再说结婚的事。好，这说的话还像个人话。妈，咱们回家，妈，走，咱们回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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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家。